小伙子长大了，在世事难料的森林寻觅理想事，越享着青春走远，越容易孤单，你可有发现？梦想于漆黑里仍然哼唱，仍然大声高唱，仍然期待世界给我鼓掌，是妄想。趁现在追赶失散方向，曾怀着心底的信仰，千次万次跌伤，开始不敢回头寻觅那真相。欢迎西伯 SACUY。白色波衫是西伯 SA。跟住有请十三号战衣刘树轩。当然不少得林书豪的朋友林柏豪。不是朋友啊，细佬啊。細佬可能嘅兒子啊 ，OK， 咁啊，今日表現好出色嘅三班 S 啊，咁啊見到都好有信心，嚟到決賽都幾輕鬆嘅表情。好啦，當然之後落嚟就要宣布紅色戰衣，我哋有請領域 FC 體育會彭林林。頭先邊個好突出㗎？有一兩招好深刻印象。當然唔少得李耀軒。掌声！哦，仲有郑家俊，家俊，哦，系有请两队球队可以先下后兵先，握手先。寻觅那真相，明日那个幻想，也开始不敢。石墙踏上这无尽旅途，怪飘散消散失散花火，重燃起重燃点起鼓舞，或许到最后没有完美句号，仍然顽强冒险，日日去征途，踏上这无尽。奖赏，最后连自己都相信，勇气不再热血结霜。FC 拥抱希望，创造未来，耶！开始裹足停留，开始习惯体谅，也开始不甘被鼓舞的一个，用剩余力气去吧，鼓掌。要定的嘛 ，OK， 准备啊，三声之后向后嗌，三二一。黐啊！黐啊！计得未啊？快啊！
向这门亲旅途，谁有能鉴定你的丑恶与美好，来提步闯阔跑道，合十双手去祷告，人生梦一场革命之中快停顿，然后会考得上热门那一科。细细个都听过，听过，投诚致富未会饥饿，忘掉这身一个志愿，一种心跳不紧要，定得到更多的内定限制。怎欣赏世上美丽，逃过大人的攻势，逃过女童的复制，逃过顺从的洗礼。顺应着势力有美满前路，无用再走荒野路，弯太颠簸，个个也都听过，听得多，成就会以错加分累，全力尽速这趟路程，风景闪过不变看，活得很快乐。有谁要听由我去飞，就趁雨夜刚